讲防护圈在遮，或者初一十五拢来客修修订的时阵，拢来用这种下弦啊，迄种做公庙优质化。啊，由阮二五老师，我来带领着火炬二团，啊来遮下弦啊，互防护圈在听，啊互防护圈在来客修遮品种。啊，较早吼，经过人的大庙，拢看到人初一十五，拢有人安尼送经团祭品。安尼，我拢提想讲，阮本位前世要当时吼，会当参人安尼有种礼遇，啊，阮即下做到了，所以真的每逢初一十五都是很感动。啊，然后阮也做本位前世吼，伊因为做兴旺的，有一天吼，咱即个做全台湾上界兴的迄种做金山财神庙的主位九十岁来到本位前世遮，啊，相平的也做石鼓啊吼，金鼓啊，甲严思明拢全是伊来写这诗句。结果回去了，阮彭富千岁吼，给伊一礼拜，吼去甲伊学做民房，吼梦境甲讲，边仔已经彭富千岁要做偏殿，啊然后呢，做要做偏殿，像我咱伊甲我讲的时阵，我咱惊着，我想啊偏殿是要创啊，结果是讲吼，要来拜迄个做，要来用学做文财神、武财神，啊结果我总甲彭富千岁请示讲，是毋是这代志，那会唔是我民房，那会是迄个金山财神庙九十岁主位去民房。啊，结果我拢个宝贝哭个三杯，啊，三杯我照做，算讲今年啦吼，啊，叫彭富千岁来请示讲，咱这或者十二月十六吼，就要来开庙门吼，啊，结果迄个做武财神，佮由迄个做咱迄金山主位来捐的，一尊三十万，啊，文财神是由我甲通宵头家两个公家捐，啊，阮这个做十二月初一吼。要来金山，彭富千岁来指示要去金山财神庙遐吼来开工检验。啊，这香火足兴旺的啊，或者咱全台湾啊，全世界的信徒啦，为这一七二线道要往关仔岭的路线过，咱经过咱十七号南天宫彭富千岁啊，大家当吼来遮拜拜啊，拜拜的时候，阮彭富千岁遮拢有准备。哦，人拜拜是拢是饼，啊，阮是拜拜是拢放家己袋啊，等于加持加钱，这就是要让大家信徒摕到，哦，本位千岁来加持，哦，带予大家吼健康啊平安。初一十五，火炬二团出团来修兵客秀，啊，因为火炬乐团本身时间上搭不上来，所以我们有很多的团队，然后有时候就是火炬，有时候火炬二团，然后每一次都不同的展现的方式来演出。Thank you.
七号蓝天乡本部潜水车，今仔日吼十五收灯，啊，阮二五老师来提醒啊，啊来甲本部潜水哦，本部潜水足欢喜的，啊，我来注意来唱一首《淡水河边》，来给本部潜水听。感谢，啊，足感动。